好像宜城的人在讲话的时候，啊，越讲越不对。啊，有一部车子开过来，晚上的时候啊，它前面没有灯，没有开灯。那警察问他：“你说你晚上为什么没有开这个前灯啊？前面的车灯？”他就讲说：“他前面的车灯刚刚好被别人的车子撞坏。”然后他又补了一句：“啊，这个我的驾驶执照还没有考下来。”那好，你这样你换了两个错误，一个晚上开车没有开灯，第二个你根本没有 driver license， 没有驾驶执照。他太太在旁边讲啊，你不要听他讲，他喝酒喝了很多，说你不要听他讲啊，他喝酒喝了很多，他讲的不准的。你看三条罪，酒醉开车，又没有开灯，对不对？又没有驾照，越讲就越多的错误。所谓妙观呢，就是要我们学佛，就是要有智慧，要妙观察，啊，微妙的一种观察，啊，妙观察智是阿弥陀佛的本身的智慧，才能够分辨，啊，分辨什么是真的，什么是假的。什么是有智慧的？什么是没有智慧的？啊，虽然呢，只是一个，好像是说一个方便呢。我刚刚讲这个，按照佛法来讲，如果不方便的，不是用方便的，那就是很难去讲。因为佛法都是随顺众生，都是以方便开始说法。如果不以方便开始说法，是无法可说的，是没有什么法可以讲。所以一切说法皆由随顺跟方便。真的，佛法你真的有智慧的人就知道，如果不以方便法，众生连佛法都不可闻，都听不到，都是听不到。有一个老外啊，在台湾学中文啊，他就学了这个方便两个字，方便。他有一次人家教他这个说，哎，你老师刚刚去了哪里？他说我去方便，去方便。他不知道方便是什么，他就问他，那方便是什么？那方便就是上厕所，我去刚刚去方便就是上厕所。那有一天呢，他的一个同学啊，说写了一个条子给他。他说：“你哪一天方便了、啊，我去你家里啊，去你那里啊，跟你见一个面，这样子谈一些事情。”他说：“不可以来，我方便的时候你怎么可以来？”啊，这个就是智慧的问题。方便有很多种用法，啊，上厕所是方便，但是在问你什么时间方便，我就去拜访你，说你不能来，方便的时候是不能见客的，那是用法不同。
其实这个也是一种智慧。佛法就是方便法。那么我讲过了，这个释迦牟尼佛说法也有方便法。那星期六在这个在台湾雷藏寺说法的时候啊，那六祖他本身也讲了方便法，他讲那个翌日，一个翌，一个浪，一个浪日，还有呢，浪人，人啊，哦，人还没有讲呢，翌翌浪，还有笑啊，啊。另外呢还有吗？戒，还有戒，持戒啊，持戒，其实这个都是方便。真正讲起来，这个都是方便法啊，其实都是方便。释迦牟尼佛也讲方便。第一个，他讲这个，那个人在这个世间呢，要怎么样子行得正？啊，做一个很好的人，这个是方便。那么第二个，他讲要啊，什么是善？我们呢，佛法就是教你这个如何做人做事，那么行善啊，这个也是方便，这个也是方便。第三个。那个六祖讲的跟释迦牟尼佛讲的，其实这个都是属于对治法啊。对治法就是说，啊，你有贪呐、啊，你贪心呐、啊，那么你必须要赶快，你要持戒，要守这个戒，用戒去止贪。那么你如果脾气不好啊。那么你必须要呢，这个修定，把你的这个脾气不好给它定下来，给它定。你能够定的话，你就不会发火，啊，不会造成一些冲突，啊，在应该刹车的时候，你就懂得刹车。这个都是很重要的，非常重要的。